说实在话吼，刚刚我吼什么都不知道啦。其实吼，我也是一个没有缴税的人吼，才会落得如此下场啦。其实吼，这个节目的制作人吼，就是要让大家吼有一个正确的税务概念吼，而制作了这个节目呢。拜托大家吼，给他们一次机会，也给我一次机会，打开这手上的枷锁，拜托！啊呜！高司令上身了！太好了！对，让我们来问问这个现场的来宾哦，当我们有车子的时候，我们应该缴什么税呢？这个车子吼，车子在公路上行驶要缴使用牌照税。而缴交的日期是在每年的4月1日到4月30日，而使用牌照税是依照气缸的排气量大小，分别计算出不同的税额。排气量越小的车，所缴交的使用牌照税就越轻。目前150cc 以下机车、计程车以及符合免税资格的车辆，都是可以不用缴税的。我成了，5成了。还有啊，你们缴税要到这个金融代收税款机构以现金缴纳，或者是约定账号缴纳哦。另外 ，ATM、网际网络、电话语音，还有晶片、金融卡、信用卡都可以缴税。你们家附近的便利商店也可以缴税哦，像是莱尔富啊、全家、OK 还有 7-Eleven 等等，去便利商店缴税只要交6元的手续费。可是如果你逾期没有缴款的话，你超过2天就要加收1%的滞纳金哎，最高可以加收到15%哦。所以啦，按时缴款才是最聪明的。还有一点很重要是，购物及餐饮过后，记得向线下索取统一发票，这样才可以保障自己购物的权利，并且抑制商家逃漏税。最重要的是，还可以兑奖哦。对，而且统一发票的开奖日期是在单月的25号，奖额最高有200万，最低也有200块，因为我中过，我就成了。谢谢各位，祝大家有一个美好的早晨。希望我下次出狱的时候可以看到一个税务完整的完美国家。谢谢大家，谢谢。好的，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电视机前的所有的观众朋友们的收视，让我们的收视率突破90%哦。希望我们下一季做出来的这个全新的税务大闷锅能够带来更多的税务知识给大家。那么也希望下次同一时间大家都还能够继续收看我们的税务大闷锅。国家建设要更好，全民缴税动起来，准时缴税最重要，享用建设无限好。谢各位来宾，谢谢各位来宾，谢谢各位来宾。好，来停！今天就到这里了，大家收工了，辛苦了啊！来，辛苦了，谢谢。勇哥，下次有这种节目啊，还要 call 我来，好不好？一定，今天合作很愉快啊，效果非常好，太有意义，一定啊！来，对了，我去跟特别来宾打声招呼。好，你慢聊啊。这个9521嘛哈。哎呦！不对了，我看错了，9527啦。好了，今天很高兴跟你合作愉快。下次希望这个有空的时候，看你换一套服装再过来啊！恭喜！谢谢。走了。来，讲完。阿姐，你恭喜美好！9521，嘿。你退伍啦？是啊，出狱了。没卖哦。关于你儿子的事情，我很抱歉，我不是故意的。算了啦，又不是你的错，错在我没有缴税啦。来，希望这节目啊对国人有益。没问题啦。先走了。好啦。那我也要回去大便啦，继续大便。
9527，假释出狱。